如果是失控的不是这辆车，而是你的免疫系统呢？当细菌病毒进入我们的身体里面，我们的身体呢就开始做出反应。比如说，我们的免疫系统遇到病毒，它们就开始发动。病毒消灭的时候，我们的免疫系统会自动喊停，就好像你在开车的时候就会自动完全停止下来。这是正常的情况之下，油门和刹车之间的平衡。可是脓毒症它就像什么？感染已经出现了，免疫系统就开始启动，但是刹车失灵了，越冲越快，现在免疫系统也开始失去控制，它不再是只是攻击细菌和病毒了，还可能伤害身体自己的组织和器官。所以一定要记住，脓毒症呢不是这么简单的，免疫力太强也不是，免疫力太弱也不是，而是你的防护系统呢失去了控制。就像这辆车，油门踩下去了，刹车器失灵了，车子撞墙，最多是车子坏了，但是身体的免疫系统失控，可能伤害的往往是你自己的组织和器官。如果出现严重的感染，同时出现意识混乱、明显的呼吸急促，是感觉到皮肤寒冷、尿量越来越少的时候，或者身体状况开始出现恶化，不要再等它自己好。脓毒症是紧急的情况，尽快的寻求医疗的帮助，因为有些时候真正危险的不是感染开始的那一刻，而是身体开始失控的那一刻。